Hello， 大家好呀，欢迎来到齐家的频道。今天继续为大家讲述现在正在分手中第9章的故事。上一章我们说到，佑晴因为过去的事情处处针对英恩，英恩因为和佑晴百货公司解约的事情忙得焦头烂额。幸好在国认识的老朋友赛德现在已经混上了国际集团的销售企划，英恩通过在国的帮助赢得了赛德的支持，让 SONO 品牌重新在巴黎的拉法叶百货公司开启了店铺。大获成功的英恩还没来得及高兴，在国妈却盯上了他。回到本章，英恩按照约定来见在国妈。在国妈虽然对在国保证过不会插手在国的恋爱，但是在得知英恩是秀婉曾经的恋人后，他还是没忍住。不过在国妈也不是完全不讲道理，如果英恩能让他看到他对在国的感情有多真诚，他也许会认可他和在国的感情。这让英恩犯了难，他不知道怎么才能让在国妈看到自己的真心。美术劝他不要想太多，他和在国幸福的生活在一起就是证明两人感情的最好办法。美术因为疾病的折磨瘦了很多，往日的衣服穿不上了，所以他整理了一下准备扔掉。随着瘦下来的体重，他脑海中的想法也清晰了起来。他拒绝了英恩让他化疗的建议，人生的最后一段时间，他想不留遗憾，好好的告别这个世界。英恩见他态度坚决，也不再劝说，在离开时拿走了美叔整理好的衣服，只是他撒了谎，并没有将衣服扔掉。另一边的在国也得知了妈妈给英恩的任务，和美叔的想法一样，他觉得只要两人像从前一样就好。挂断电话后，在国来到花店，特意挑选了花语为幸福的爱的粉玫瑰。不久后，他就捧着花送给了妈妈。为了让妈妈早日认可英恩，在国一改之前对妈妈的冷漠，脸上堆满了笑容，只是妈妈依然不为所动。英恩回到家后，为妈妈挑选去参加爸爸退职典礼的衣服。此时的英恩妈却在生英恩爸的气，她铁了心要和英恩爸离婚，不过她想看到英恩结婚后再和爸爸离婚。英恩这才将自己和在国的事情说了出来，这让英恩妈顿时喜上眉梢，提出想要见一见在国。告别了妈妈后，英恩来到希尔斯 SONO 的店铺内，客人想要买 SONO 的衣服，但是却碍于只有寥寥几个码数，最终还是选择放弃。专柜经理也告诉英恩，现在佑晴想让他离开 SONO 去国外品牌的柜位工作，不过因为拉法叶的事情，他暂时保留了态度。离开店铺的时候，英恩还偶遇了佑晴，只是他装作没看到的样子，直接离开了这里。回到公司后，他因为要加码数的事情找生产部的老高商量，老高不出意外地怼了一番英恩，英恩则据理力争，现在客户的需求摆在这里，他让老高再重新考虑一下。佑晴则在自己的办公室陷入了沉思，他回忆起曾经的事情，秀婉出事那天，他曾经拦过秀婉，明明他才是秀婉的未婚妻，但是秀婉表示自己喜欢的是英恩，他不想因为家族的原因和佑晴在一起。即使佑晴卑微地求他，秀婉在看到英恩打来的电话后，还是选择离开了他。想到这里，佑晴不禁落下眼泪。和佑晴不同，此时的英恩正和在国幸福地依偎在电影院。看完电影后，两人又商量起吃饭的事情。这时，秀婉的朋友路过这里，英恩不自然地松开了在国的手，在国却再次握紧。他大方地告诉秀婉朋友，这个女人就是他的女友。告别了朋友后，英恩的情绪似乎有点低落。虽然他嘴上说着不在意，但是当面对外人的目光时，他还是有点不习惯。两人的感情面前像是有着一座山。在国见此鼓励他，既然决定要翻山了，那么就不要停下来。他也想见见英恩的妈妈。智叔因为契约情侣的事情找上了道勋，因为帮助英恩的事情，现在黄代表认为道勋和智叔正在热恋，所以智叔让道勋暂时和他假扮一段时间情侣。道勋自然求之不得，当场答应下来。这时小郭闯了进来，让道勋没想到的是，他竟然是来辞职的。道勋自然不乐意，他和小郭从5人的团队发展到如今的大公司，两人的感情早就不是上下级这么简单了。小郭这才说出他辞职是因为美叔生病的事。一旁的智叔这时才听到这个消息，他气愤地找来英恩，质问两人为何要瞒他。在智叔的情绪感染下，英恩的眼圈也红了起来。他也不想见到美叔得病，可是世事无常，谁也料不到。小郭在家破天荒地做起了饭，
美术回到家吓了一跳，在得知小郭辞职后，他更是直接愣住了。小郭为了忏悔，一边下跪一边扇自己耳光，称自己是个自私的人。美术也跟着哭了起来。有些东西失去的时候才会知道珍贵，如果小郭早点改变，兴许两人不会沦落到如今这副模样。智叔整理好自己的情绪，事已至此，他要安排全韩国最好的医生来给美术治病。他交代英恩一定要让美术同意治病的事情。另一边，道勋找上了徐代理。小郭走后，SONO 和拉法叶百货公司的相关工作需要他暂时负责。徐代理一一答应下来，不过他并不知道小郭为什么要离职，给他发去的消息也石沉大海，这让他心里非常难受。第二天一早，英恩爸的退休大会正式在学校举办。英恩妈虽然也来到了现场，但是心里挂念的却是还未露面的女婿在国。退休大会很快结束，在国此时也来到了这里。英恩妈看到在国熟悉的面孔，突然意识到两人见过面，在得知是在国妈的儿子后，她更加开心了。拍照结束后，她兴奋地找上英恩，表示自己会无条件同意这门亲事。英恩却告诉她，在国其实是秀婉的弟弟。英恩妈态度顿时180度大转弯，无论如何她都接受不了这件事。此时的英恩爸也从在国嘴里得知了他的真实身份，只有这个时候他才和英恩妈是一个战线。他也坚决不同意在国和英恩在一起。英恩因为父母的态度，对和在国的感情再次失去了斗志。在国为了给英恩信心，给了他一个温暖的拥抱。另一边，美术在家劝小郭上班的时候，接到了智叔打来的电话。智叔已经安排好了医院，就等美术进院治疗。没想到美术根本没有这个想法，直接挂断了电话。小郭的手机也震动起来，原来徐代理亲自找上了门。小郭顿时出门赶徐代理离开，见徐代理依依不饶，他准备先拉着他到一旁说清楚，结果美术却听到声响走了出来。徐代理装作要谈工作的模样，骗过了美术。美术信以为真，邀请徐代理进屋详谈，他则去洗衣店拿衣服。第二天，英恩因为扩大尺寸的事情和组员们商量起报告书怎么写，期间智贤和苏英搭档也来到了这里，两人仍旧像是一对冤家一样闹个没完。不久后，英恩带着报告书来找老高，老高还是一如既往的刁难英恩，不过英恩的报告书有理有据，他最终还是签下了字。组员们得知这个消息后也欢呼起来，他们的努力终于得到了承认。在国和妈妈吃饭的时候，聊起了他的新工作，他在这里开了一家名为我们的照相馆。和英恩一起拍了合照后，让以前都是拍衣服的他第一次有了拍人的冲动。在国妈看着兴奋的在国，猜出和英恩有关，于是提议让英恩来自己家坐坐。在国以为妈妈同意了两人的感情，于是答应了下来。此时的英恩正在修改美术的旧衣服，原来他那天之所以没将这些衣服丢进回收箱，是因为这些衣服藏有美术过去的回忆。智叔听此也来帮忙，就这样两人为美术重新设计了缩小版的衣服，三姐妹重新聚头。美术看着镜子中的自己也开心了起来。事到如今，她终于决定听从两位姐妹的建议，去医院进行化疗。在姐妹面前，她似乎回到了没得病之前的状态。时间来到晚上，伤心的智叔将这件事告诉给了道勋。道勋难得上道，主动将肩膀借给了智叔，而刚回到家的黄代表也将这一切看在了眼里。第二天一早，道勋捧着一束花，蹦蹦跳跳的来找智叔。当然，这也是智叔当初和他的合作提出的要求之一。黄代表注意到他，将他带到了办公室。原来他很怀疑两人的感情到底是否属实，因为智叔喜欢的从来都是模特小鲜肉，道勋根本不是他的菜。道勋想起之前智叔的叮嘱，无论如何也不能露馅，再加上他确实喜欢智叔，所以脸不红心不跳地告诉黄代表，虽然他和智叔达成了短期恋爱契约，但他对智叔是真心的。因为在国的邀约来到在国妈的家中，他被秀婉房间中在国和秀婉的合照吸引了目光。在国妈看到这一幕，上来告诉英恩，如果英恩想要和在国走下去，那就必须厚着脸皮，对外界的非议装作若无其事才行。英恩听此再次陷入了犹豫。在国好不容易匆匆赶来，英恩却决定先行离开。在国瞬间就意识到是妈妈在捣鬼，故意将房门打开，动摇英恩的决心。他一路追上离去的英恩，留下妈妈自己面对这一桌菜。两人一路来到在国的小照相馆，英恩告诉他，当看到那张照片后，
他的斗志瞬间消失。原本他以为自己能接受外界的声音，只是当他真正开始接触时，才意识到自己有多脆弱。在国则表明自己的态度，不管别人对他们说什么，他都会坚持和他走下去。英恩看着坚定的在国，想起在国妈刚刚没说完的话，如果他坚持要和在国在一起，那么在国妈会选择离开，这让他非常痛苦。如果10年前没和秀婉在一起，如今也不至于遇到这么多困难。在国见英恩哭了起来，什么都没说，只是紧紧地抱住了他。本章完。在国妈本集开始也是正式出手干预在国的恋爱生活。相比于在国和英恩困难重重的恋爱，道勋和支书的恋爱进展似乎非常迅速。那么之后几人的感情又会如何发展呢？我们下章再揭晓吧。如果喜欢七家，那就请多多点赞和留言，并关注七家的频道，你的支持就是我最大的动力哦。我们下期见吧，拜拜。